福建的木匠爷爷李石水因给孙子制作各种手工玩具走红网络，近日他又打造了一款中国版变形金刚岩甲人，他由100多块木头固件组成，各个关节都能活动，十分精美。李石水的儿子表示，自己用视频记录下爷爷对孙子独有的爱，也想让更多人了解中国木艺的神奇之处。看了木匠爷爷的这款新品，又有多少人羡慕的泪水从嘴角流了下来。